来了，我身上的水汽大约50%，鱼女想利用冲刺杀死我，先用球跳出窗户，再转去目的慢慢溜。鱼女切的底牌不用想都知道切的神仙，先在这里等等他。哦，来了吗？那我们直接转进墓地，先下个板子骗一骗。这个走位肯定是要闪现了，直接飞轮。哎，那么好吧，直接觉醒角客。我的妈，角客是真的帅，看好这波我是如何救人的。歌姬传过来了，没有关系，直接一个飞轮，直接套就完事了，一个扛刀，这波救人很帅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找个机会给他扣个红球，方便队友逃跑就可以了。哎，呆 job， 接下来六鬼的大任就交给我了。哼，别说把他溜到古董上起来，溜到开门都没有问题。女鬼移速再快，我一颗火球足够拉开身距了。就凭你还想嘿，左贝，哼，看好了，神皇不是这样用的，小子，看到没有，他根本就打不到我们。看好了，这波救人将会很帅。女鬼想拦截，但是木大大。哦，看女鬼的动向，应该是要翻窗了，直接跳桥到圣心医院救下佣兵。接下来看好什么叫做博弈小王子，第一波试探一下。哎，第二下我直接救。哦，这一刷下一点。我要认真了，聂西过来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我们手上还有一颗球，单挑聂西根本不是问题，切底牌了。哼，这次的我可不会再像上次那样迟钝了。稳住呀！哎，什么？居然开局就来抓我了吗，鱼女？那么好吧，是时候给你们看一下我教课认真起来的样子了。那我们先转出小木屋，然后直接一个跳球再转回小木屋。神经病吧你！鱼女想用水汽包住我们，那我们就直接转点，根本不给她丝毫拿刀的机会。接下来看好什么叫做人皇的反应力啊！先捏住球，不用慌，他收叉的那一瞬间直接跳球，很好，鱼女，你成功激发了我 Joker 的斗志。背景音乐已经换了，熟悉我的观众肯定都知道要发生什么了吧？先捏住球，看一看鱼女动向，这个身位闪现也过不来，直接翻窗就可以了。再捏住球，这次不等鱼女收叉，直接跳球。因为我们没有双残，所以进不了前面的板区了。不过相比那些，这次我选择相信我的队友。救下 Crow， 然后再回去补开最后一点电机。飞轮，直接开，再见。哎，不是你，他们没看见我正在耍帅吧？不过问题不大，因为我们还有一个底牌。循着你的眼神，感激怎么？我是谁？哎，溜了溜了，哈哈，打不到，哎，打不到，哎，打不到，哎，哈哈，打不到。哇哈哈，哇哈，操，哈哈，我真的绷不住了，这个玩的。哦，你要杀了我吗，朋友？看好了啊，假装下板狮子。牛仔感觉到不了前面的窗户，先飞溜走只猫，翻个窗户看看投降时间，闪现好了，那么接下来开我秀了。差不多了吧，差不多也该闪了吧。
好。